最近心痒痒，想去新疆东北滑雪的姐妹，先别急。过来人告诉你，新手滑雪怎么玩，少花冤枉钱，玩得尽兴，还不备个韭菜。如果咱不是那骨灰级爱好者，带雪镜、头盔、雪鞋、雪板、护具啊，直接去滑雪大厅租就行了。自己买的话，稍微上点档次都得大几千，平时呢压根用不上。当然啊，雪服也可以租，但我知道很多姐妹滑雪肯定都想拍美美的照片嘛。租的话，多少人穿都不说，款式还很雷同，这样式的氛围美照是真拍不出。连雪服呢也不贵，租几天你都够买件新的了。所以建议有条件的姐妹，咱可以买一套。但怎么买呢，也是有小心机的。现在网上很火的方法是一层速干衣，一层羊毛衫，一层摇粒绒，再加一层滑雪服，暖是暖和了，但你还得花时间在雪里面这些套。而且身上稍微有点肉，或者四肢不太灵活的话，穿的臃肿厚重就很容易摔跤，爬起来都费劲。所以啊，咱可以考虑这种三合一结构的滑雪服。我这件是蕉下的，这种合二为一的真不多见。它里面有个可拆卸的羽绒加气绒内胆，看着轻薄，但上身巨暖，这圈跟温了个小火炉似的。滑雪呢容易出大汗，还用聚水羽绒和气绒黑科技面料，不会感觉身上是它黏糊的。你里面再套件速干衣，主打一个干爽舒适。主动的秋衣保暖内衣咱就先别穿了，出汗还没蒸发就冻成小冰渣了，一冷一热不感冒才怪。外面这层整个三 L 牙胶，风吹不透，雪打不湿，哪怕刹不住车刮出岔子了，它都没有什么划痕，但是又不会像盔甲一样硬邦邦，内里很软，站上抬胳膊抬腿都没什么问题。你就是整个雪场最灵活的仔。好热，这个雪裙设计还能防渗雪，不然到时候你哐哐摔跟头，那个积雪就哐哐往你腰里灌，那画面没眼看。两边有长拉链，甚至还配了眼镜布给你擦雪镜，口袋装雪卡啥的都很方便。而且这种嫩绿色真的很屌，在蓝天白雪的背景下嘎嘎出片。不管是内胆还是外套，平时都可以单穿，尤其是在北方的姐妹，不懂滑雪服的有难了。再来就是手套，千万别买针织的，你就搜触屏防风手套，这样拍照时候呢就不用摘了动手了。护脸咱就用日常口罩代替，雪袜穿加长羊毛袜就行，因为你的雪鞋也是很多人穿过嘛。不想臭脚的话，咱可以在羊毛袜外套个塑料袋，再套一层不想要的旧袜子，超级保暖。走的时候把外层袜子和塑料袋一起一扔就完事儿。这下谁还分得清我和爱迪生？学费了，别忘了艾特你的滑雪搭子一起来看。